而今天的心情是十一般的不好。你们懂我们这种啊，杨美作艺的啊，每天都要跑来跑去，这边看材料，那边看成品。结果呢，短短的两天，我发生了两件意外的事，心情是十一般的不好。或者说呢，朋友打电话叫我去看那些可以做拌面的材料哦，我溜溜就跑过去。眼看朋友拿着材料哦，在人家门口那恍惚研究。袋子放错了。没有。我就凑了过去，朋友一边漫不经心地挑着这块材料的毛病，一边把货用手拿给我。刚好哦，我的手没有接到。又刚好哦，我站的旁边有个下水道，又刚好哦，下水道那个缝特别大，又十一点刚好哦，那个材料就拱到那个下水道那个缝里面去了。啊！脑袋就这样嗡了一下，感觉当时要死的心都有了，以死谢罪。刘全，别拉着我，别拉着我！怎么办？朋友当时都吓得哭了啼，瑟瑟发抖。没办法嘛，事情出鸟就只得硬硬上。那就做两手准备，一边我叫朋友去材料店里面跟他谈那个价格哦，一边我在想那个材料要怎么拯救一下。当我蹲在那个下水道那个井口的时候，哇，那个味！我认输了，行不行？不行，是男人就要硬硬上。跑去医疗店买了十个口罩，一层一层一层这样戴上去。头一伸下去那个井盖哦，哇，熟悉的味道。我认输了，行不行？不行，不是讲好硬硬上的吗？是男人就要硬硬上。好了，我可以的吧，来了，硬硬上，硬硬上。好彩，好彩，最后那个雨还是捞上来了，洗了两瓶，洗洁精那个老板才能放我们走。